这种就特别的能感受到那种烟火气息。就是烤的人会比较难受，每天都要细一点。最近有一段时间啊，这种路边的烧鸟摊就特别的火。今天我们在马巷带你们去看那种特种兵哥哥开的烧鸟摊是怎么样子的。大家好，我是吃到200斤的当哥66。这2年啊，那种地摊经济就特别的火。哇，今天东西都快完了。你们正常几点出餐了？这么早就卖完了7点半左右。正常的话，你们品种到底有多少种？每次鸡的部位，正常我们一天线下3到4只鸡。这样吧，冰箱全部掏空了啊！现在来只有香肠可以吃了。这个是别人点的，这种是什么肉？鸡肉西软骨。这个是自己做的照烧酱吗？对，烧2只。他们这种就是现烤的。那个鸡都是半夜交代的，早上就杀。像说这种一天可以做多少串？200多串，2个人，他工作量就很大了。我要拆鸡，然后他要切肉。一天正常的营业额可以做多少？2000多。哦，你看这满满登登的肉啊，这就是鸡肉啊，西软骨。他们这种其实就是要纯炭火烤。对，电的就出不了那个味道。烧鸟的话，它烤的技术真的就是很讲究了，不能烤得太焦。哇，你看他们这个看起来好可口啊，这种是中翅啊。甜口了，这层皮的话，它起那种胶质感，这上面又盛了汁水。他们家做的烧鸟酱还不错，好吃。小肉串，小根虽小根，但是扎实度是真的够的。他们的猪肉串腌制的真的特别好，还含着汁水。哦，这真好吃。他们用猪肉不是纯粹的瘦肉，肥瘦相间，吃起来口感是真棒。我感觉猪肉在哪里串？这个在烧鸟中大家应该都认识吧？西葫芦，他们家的西葫芦烤得真好吃。这明太子酱真的调制的刚刚好。这根是刚刚独苗啊，鸡皮包虾，真好吃。鸡皮的胶质感，虾肉的那种鲜度跟那种紧实度。他们家在烤的时候，火候真的把控的非常好。我真的有点后悔来的晚了一点，我好想尝尝他们家别的东西啊。因为肠子的话就比较中规中矩，这种东西是半成品。哦，第二波一路来了。肥肠，这大肠不是我们的，不知道是谁的，他给人家 A 下来了，真香！这大肠他们过了卤过，烤起来的口感也是外面焦脆，里面的话比较软嫩一点点，而且它带肠有辣感，它那种是有加酒精下去做的，会比较甜口。我们今天把他们家所剩的东西都吃了个遍了。他们家真的烤的东西真好吃，就像那种小摊，我得再找一个认真的来把他们家所有东西再吃个遍。早一点过来，像他们这种路边的野摊啊，做的就是一种特色东西的话是好吃，最重点就是食材的新鲜度，真的是肉眼可见。